花莲铁路高架化因为无要用铁路电气化工程引起争议，立法院交通委员会特别邀请交通部长去花莲视察。这立委鲍坤基率含交通部长陈世凯当场去冤家。 为了解花莲市界限乡等7个所在并交道感受安全，立法院交通委员会2日早起专工去视察。这个路段本地讲要高架化已经讲8年啊，后来煞因为无纳入双线电气化，互地方感觉这个建设可能讲的全安尼无去。政策有变嘛，变来变去啊，所以说这当地的居民他们也是真的是感到很头痛啊。国家的重大建设是要延续，也要继续，不能朝令夕改。 在场相关的委员甲民代发言结束了后，大家希望听看交通部的意见。不过部长陈世凯因为这日来考察，哪像感受到政治压力，当场引起鲍坤基委员的不满。交通部这么久的时间参加考察，从来没有看过有党部发新闻稿，而且还刊登广告，是你们正式提出来不纳入，才有今天的考察。我们交通部与选举无关。 与政党无关，但是你不要提了选举，提了政党，你心中满是选举，满是政党。部长陈世凯佫一再强调讲，铁路高架并不是不爱做，是希望会当甲铁路双线电气化做伙施工。现在很重要的是，花东的乡亲希望班次多一点，所以花东的铁路电气双轨化，我不可以为了这个平交道的立体化去停摆或者是延宕，但对于这边的。 这个平交道的立体化，我们持续往前推进。因为双方无共识，就要手调为林国成到排解，原底3个行程改做是2个行程，嘛要求交通部2个月内爱就铁路高架化的问题，搁再提出报告。公司新闻花莲报道。